第一次做德式广东炒饭是煮米，那这是我的电磁炉，把电磁炉拿出来。当然是中国的，我一找米饭，米饭，忙了，差不多忙了就可以了。一个，走，两个人的，现在洗一洗，洗一洗，一个。两个，对，好，干了就好。现在可以了，转一下，插头，炒15分钟左右，米饭就好了。饭好了，让它休息。哎，不错吧？一个大锅，越大越好。那么我们有什么？我们有白米饭，还有油，还有绿豆，然后呢鸡蛋，然后呢葱，酱油，锅。然后呢我们现在做什么？开始切葱吧。杀猪刀。真好，真喜欢葱。火不要太大了啊，可以了。拌一下，腌。先把鸡蛋炒一下，也不要完全熟，差不多好了，好了就可以拿出来。好了，不要太多了，葱，下葱吧。如果你们喜欢很多的话，可以多放。我差不多两个人，也这样。然后呢，继续放2-3分钟，3-4分钟吧。对，现在可以搁米饭吧？这个还可以吧？对吧？下去，用酱油，放一点点。米饭要变颜色吧？放火比你小一点，还小。有时候我还喜欢放一点儿干的甘蓝，继续拌。不错，吃完了。我越吃我的广东炒饭，我的地中海广东炒饭，越想回中国，越想回我的海南、三亚、万宁，最爱的地方之一，海南。